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真济。家姐，能继续学习海贤好和尚的表法，头前咱学习那和尚严持戒律，根修梵行，介绍三合六合三合六道十愿，学佛的同学必须爱遵守念佛求生净土，更加不当违背，爱尽心尽力甲伊啊做到，这就是严持戒律。那坤修梵行呢？梵是清净的意思，也就是《无量寿经》经题后半部所讲的清净平等觉。啊，净土法门修什么？修这个啦。咱们得到清净心，清净心现前，清净的标准是无烦恼、无妄念、无执念。啊，清净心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反省同极土，方便有土。啊，平等心决定是生方便有土，清净有上中下三品。上品对生教，方便土。那平等的上品呢？对生教是无种严土。是不是往生决定在性愿之有无？后叶大师讲的，品位关阶决定在功夫的浅深，功夫浅的清净心，功夫深的平等觉。那哪用这个来做标准呢？所以呢？圆光老法师表现的日常生活当中是如季秋气，台林春风，秋气是严肃的，那对家己要求的真正严肃，那对别人春风，春风是如何自卑啊，会当以中书待人，中呢是用心纯净，不偏不狭，这个是中的意思。书呢是会当原谅别人，就算是犯了过失啊，严重的过失，也都爱原谅伊啊。
为什么无人喜欢啊？伊的父母受苦了，阿公阿嬷也受苦了，曾祖父母嘛受苦了。中国传统伦理道德的教育，至少受苦了一百年，至少会对于到前世代无人教。你哪会知影呢？所以一个运动爱原谅伊啊，爱帮助伊好好学习，爱帮助伊升起信心，立定志愿，这就是佛家讲的发心啊。最伟大的誓愿，就是佛家讲的啊，菩提心。菩提心是什么心？下地为邻，也为邻的范围无量大，不是为咱之争。我这个县城，我的国家，咱的地球也够遐大，大到遍法界、虚空界，一切诸佛刹土内面的众生，拢是咱念念不忘，拢是咱一心一意。奉献的对象叫大菩提心，在生活里面普度众生都是这个意思。一心垂范都要如心啊，自行化他，做一个榜样给别人看，用自己的心，用自己的行为，用自己的言语，用自己的思维，下面是你的众生的对象，君民，君是大众，也都是一切众生，因迷失了自性，也因的善根啊迷了，烦恼习气真重，未当相信接受圣贤教诲。咱来做好一看啊，做久了习惯成自然，自然对感动对方，原来阿未当感动，还是咱做得不够，唔通怪伊，爱怪家己，可怜所以朋友不得。环球自己，伊还阁无受感化，我做了无够。海贤老和尚已经啊，拢做够了。安那讲伊拢做够呢？伊无家己，念念就。众生只有别人，一生拢个别人啊，服务的啊，家己吃苦的啊，穿布的啊，
是三宝加持，祖宗庇佑啊！我有一个健康的身体，充足的体力，敏捷的思维，112岁，也会当甲一切众生服务啊！往生迄天，伊啥毋是往生呢？你是阿伫菜园咧工作咧一天，伊暗就走了。伫菜园内底，正对鸭水、蛮草。菜园的面积也相当大，唔惊辛苦做这款劳作，啊，黄昏的时阵，有过同事看到老医生在工作，就劝伊讲：天要暗了，唔能够做了。伊回答讲：“特别好咯，我做完，我就唔免阁做了。”大家俩做讲即句也是平常话，无想到讲伊话内底啊有话，伊啊做好了，伊就往生咯，以后就唔免阁做了。到第二天他走了后，想看看老爷想说的话，有的时机啊，清清楚楚几点几分钟走的，一点啊都没耽误到，啊，一日不足一日不息啊，你看伊偌负责任诶！伊暗到去到极乐世界咯，你是还阁做一工诶事？伊诶众生普利群民啊，真正是最好诶榜样啊！有十二年显示显中，不是的时间，对二十岁，地道出家，师父教的这项代志，一句好好，教伊一直念落去，伊老实听话，真正做。做了92年，112岁啊！显示显中啊！啊，这句古早话，我过去捌听讲，无看过。无想到伫即个老和尚的身上看到了，是真的，唔是假啊！善事善终的人无罪啊，善事有未必善终。这个榜样做甲真好啊！你告诉你，你可能呐表现呢，这是四句话，咱来会记哩，来学习。礼貌有情，公业正法，
九十二年伊所做的。心内只存一项代志，我要按怎来利益一切众生，令一切众生离苦得乐，甲诸佛菩萨啊，共一个愿望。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，演是表演，表演正法，伊毋是讲解。伊毋是说明，伊是做出来互你看。你爱会晓看，爱会看到有。伊演的什么法？无量寿经的法啦。无量寿经就是中本华严，伊演无量寿经就是演大方广佛华严，啊，上官同学。在学习报告里面有一篇，伊甲十六证书表法的，甲弥陀四十八愿、华严五十三参融合作会，这都是甲咱解释公演正法。然后黑想在你想生活当中点点滴滴都在那演大方广佛华严五十三参，你若是细心都总会在这里面会当学到，无论男女啊，女少，各行各业，你细心去看这篇功德，你啊去读这个永书集，爱用啊真诚心，爱用啊恭敬心去读，你在这里面会当悟出真正最的道理啊！啊，真最的显卡方便，你嘛爱达到，真像佛菩萨同款的公演正法啦。啊，两河道场。别林加风，什么所在是个道场呢？无时无处不是道场。只要有人住在伊个身边，伊就在表演了。总的来讲，在今仔日这个时代，伊甲咱演六合，伊甲咱演音乐波罗蜜，啊，一切法成就有
好啉。在现在这时代，整个世界所有了伦理道德因果教育，所有了宗教教育，大家人陷入苦不堪言的状况啊！这个要安怎？什么方法会当救这个世界呢？会救众生呢？最好的方法就是宗教教育，宗教教育、普世教育这方面有完满的伦理道德因果。各家着圣贤教育，咱读大圣经，看到经常所讲的十方诸佛刹土，为什么遐好呢？出来呀、啊！未当无教，所以十方刹土教化为先呢、啊。无一尊佛，无一尊教化。有钢筋抓法，骨卡重要，是着爱呀表演呐、啊，啊，就得用公演好啊，公款的表演呐、啊。众生需要什么，啊，就演什么。啊，今仔日伫这个世界，甲众生关系最大、关系最严重的是什么呢？我唔知诸位是不是有想到，比什么都较重要啊？列伫第一位，粮食危机。啊，自然灾害遮多，何农作物拢袂当成长，甚至成长了，一场灾难拢废去了。这人要食什么呢？海鲜好一些，可能标化龙筋啊，伊做了九十二年，那个加着还未出嫁以前，超过一百年啊，这个世纪专做这项代志，龙筋。藤文比博士看得真清楚啊，认为啊，龙经要恢复啊，到过去啊，
完全用的人工，这个农作物是最健康的。现在用农药化肥，用机械化，虽然产量多，营养成分大幅度的降低，袂当个较早来比呀。老和尚甲咱做榜样，是古早时阵的农经啊，你看标这个法。咱来感悟啊，已经开垦出来农田，都把拢染着化学的药物啦。伊开垦，开垦无农药啊，无化肥啊，最健康的土壤啊。但咱希望主管农业的这些官员来意识到，这是菩萨，这不是凡人，这真正是救苦救难啊，对君救起啊，对最健康的粮食救起啊，现在这个世界乱作一堆咯，安怎乱呢？没好啊，你一定要把六合做出来，见合动改啊，以这部无量寿经，而佛人以一句佛号展开来，为社会，为国家，为全世界，这个方法好啊，但是啊，伊未理解，伊未当接受，中国唐太宗有一部帝国的宝典《军书纪要》，这部书让他发现了大量流通，介绍给联合国，现在换作英语了，要不要翻完招魂啊，当他看到他就拢是无量欢喜，会接受啊！所以，我想伫这大时代来建立建好动改，一部诸好啊，建好动改。在这时代应该把它弘扬到全世界，反正各种无同的文字在全世界流通，我相信当文必朴素的梦想呢，就可以实现。伊梦想是虾米呢？世界大同，
永远无战争，永远无竞争，永远无斗争。希望全球的人拢会啊，和睦相处，平等对待，造成全世界的盛世。这就是中国人梦想的世界大同。做会到未？一万年是第二次大战了后，全球冷战啊，生在这个时代，也有坚定的信心，世界大同会当实现。伊甲这个愿望完全寄托在中国传统文化，这个基础上，中国的文化太优秀了，五千年的文化。虽然中国的文化现在混乱，将来一定会回归到传统文化。伊这信心非常坚定，因为中国的传统文化复兴会救社会，会救国家，会救全世界。啊，中国优秀的传统文化是全人类共有的啊。中国人心中真大，开嘴就是天下，开嘴就是大同啊。啊，这种思想，这种的理念，是对这个文化培育出来啊。所以爱喝啊，爱啉啊，啉对倒位做起咧，有灵有精，有色有求，这个、世界就会美好咯，这个世界问题拢解决咯。要安怎落实呢？宗教教育，也伫各种的教育的内面，他们必选择的是宗教。伊也讲啊真清楚，讲啊真明白，人类文明。对的未来，最初是宗教啊，然后啊，才有文明啊。换一句话讲，宗教是文明的啊根啊。啊，讲无宗教，这文明就无根咯。未当发扬光大，中国传统文化是。有非常深厚儒甲道的基础，对汉朝佛传到中国，中国人无排斥接受了，甲家己文化融作一体。佛教的文化确确实实，甲儒道的文化拢大幅度的提升咯。
所以佛教甲中国文化已经是分袂开咯，融成一体咯。啊，伊个理想，伊个世界大同个梦想，是对中国优秀文化内面产生出来啊。卢梭甲滕文碧拢非常肯定中国人个忍耐。是世界第一，忍人之不能忍，忍的后面是成就，未当忍都未当成就，能忍就会成就，大忍就大成就，忍是定啊，定生慧。六波罗蜜来对念六波罗蜜是禅定的基础，是禅定的无比功夫啊！啊，先得念，再得定，定后对开智慧，慧会解决一切问题。所以好甲念，咱现在都用伫这生活上，哎，认真的学习，无论是顺境逆境、善言恶言，拢会如如不动。未受外面环境的干扰，未受伊的影响，家己就有智慧咯。智慧会解决问题，智慧无局限的，智慧无何为证，就会啊，真正帮助人对个人的修心增加。第一个平天下，和地球上所有这些国家族群，拢会和睦啊相处啊，睦啊是相亲相爱。比如海属性啊。所以，请和睦相处，平等对待。何况不思想、不我想、无人想、无众生想、无受者想，就平等咯。思想若无破，就。真恶做到平定，思想若破，自然就会平定。下面这句呢，是传戒法师，然后和尚的剃度师，传授何伊。无比殊胜的大法，就是六字洪明，一直个念起，心系受益，助彼尊灵。那六字洪明。一直念起，无第二念，念念拢是阿弥陀佛，心内无妄想，无杂念，
伊用真心念真言，阿弥陀佛是真言，真言当中的真言，一切真言拢未当甲伊来比。这是如来第一大法啦，因为这句名号终其一切诸佛的名号，终其一切菩萨名号，诸佛名号是果地上的德号，菩萨名号是修行因地上的德号，因中有果啊，果中有因啊，所以阿弥陀佛名号来对圆满总列一切诸佛菩萨名号，念这句全部念着，一下都未漏去。也过这句名号，过总列一切诸佛所学的啊，所修、所弘、所传的一切经教啊，八万四千法门，无量法门。道理行果，在中国大乘五教四教圆满含摄，一项都无漏去，名号功德啊，不可思议啊！所以只要你一直个念起，念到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个释迦伫菩提树下开悟，玉祖林大师伫五祖方丈室内面开悟。各行一个境界啊，贤公老和尚做出来互咱看，咱也看到了。伊看到诸法真相，林大师看到，伊讲好机自性，人生万法，慧能大师看到的，圆光老和尚知影，伊讲一切法缘生缘灭，万法有生，咱爱顺应自然，特别是伫非常时期，非常都、就是动乱了，整个世界社会动乱不安啊，人心无依靠啊，尤其受到科学的影响，对事事物物用怀疑的心态
来观看。哇，敢会用呢？都是因为怀疑，伊这真精进啊，真努力。去查出真相，断疑生信啊！但是这个物件用在物质现象内底会用呢，用在这个啊精神现象都会困难咯。啊，物质现象应该习惯。所以啊，今年已故，伊就用到这啊精神现象去咯。对生命怀疑啊，对伦理怀疑。对道德怀疑，对自然现象也怀疑啊，对圣贤教育怀疑，对宗教也怀疑，啊，这个问题就严重了。伊的心永远定不下来。永远袂当安住啊！这是人生最痛苦的代志。那物质缺乏也无什么关系，精神生活的缺乏太苦了。无论是对现前，或者是对未来，一片的啊，未歇啊。伊这性命感觉失望，失望引起自杀，自杀敢会当解决问题呢？未当的啊，会个问题引起更加复杂。安怎呢？自杀就爱找退心啊！无找退心，你是袂当过去投胎。找了退心了后，伊才能投胎。到迄时阵，知影我这项代志，后悔都伤慢咯。圣贤迄个教会，传几千年，哪个无道理？敢会传遮久呢？现在人认为讲聪明，对古圣贤迄个传统完全否定啊！完全唔接受，无人成团啦，这就消灭咯。世界上四个古文明，三个拢消灭去咯。现在这个命运轮到中国了。啊，如何认识中国传统文化，这是大问题。为什么个危机呢？因为无认识呀。那会讲无认识呢？
祖先传落来物件，无咧学咯，汉字无学咯，文言文无学咯，老祖宗传落来是用这个手段，保存好千年万世后代的子孙啊。无量的慈悲啊，希望后代子子孙孙拢会享受美满啊幸福。这祖先的愿望，祖先无愿意看到后代子孙做遮多的罪业，受遮尼多灾难，这毋是因的意愿，所以伊甲因的智慧。理念、方法、效果啊，啊，经验啊，全部拢用文字写落来，然后后世啊，后代人，啊，我伫这基础上完全接受，佮向上提升，就会愈来愈幸福。甲咱的生活提升到欲界天的生活，再个提升到色界天的生活，那就更加美满咯。也唔过，咱和西方科学比咯，这小小物件，甲咱比着，甲中国传统物件完全拢。未记得咯，无人去学咯，变做传统物件，无人知影咯，那是不呢？那是啊，那是真金嘛！现在人看做什么呢？该看做是破铜烂铁都不如啊，但去也笨手人。祖先看得伤心啊，看着后代受罪作业受这个孤独，阿弥陀佛特别的派海贤祖师把咱表范都标记了呀，对的成就，地球总结就是，原来大道至简，生活不离。众生甲佛啊，是一啊，唔是二啊。你看，师父传佛言，就是一句“南无阿弥陀佛”，一直念落去，偌简单啊！你用这句很好，然后是念。无挖弯呢，一直念落去，正着功夫成片。我相信三年，伊二十岁念佛，念三年，二十三岁，二十三岁。会得到功夫成片，得到功夫成片的人，阿弥陀佛对现身给伊啊，给伊做证明啊。
证明什么？阿弥陀佛真有，叫世界真有，我听到家叫世界点天给你看，和你会亲身看到，你的信心坚定了。但是你要寿命，我来跟你讲，等到你寿命到的时阵，我来接引你。你还没得到保证啊，还快乐无比啊。啊，那讲也有寿命呢？在这基础上，功夫成片，向上提升，事一心不乱，事一心不乱，见思烦恼断落，定无是正啊，阿罗汉果啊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你不是生动机土，而生方便土。动机方便，咱啊要有一个概念。咱现在是动机土，反省动机土。方便又土呢？我的六道，六道是动机土。人间天上拢是动机土，啊，伊也去倒位四圣法界啊，顶面四法界，声闻缘觉菩萨啊，佛，这四法界叫做方便土，啊，你就明白咯。所谓动机土，就是六道啊，但西方叫做世界，伊只有两道。人天，伊无修罗，无五鬼，无贴身，无地狱。啊，咱啊，即地也是有六道，伊只有两道。啊，是报土呢，是发心菩萨，伫咧大呀，也就是讲。破无明正发心，叫做十不庄严土，这是真正的净土啊！啊，但是西方极乐世界特别，啊，因有四土，有三杯九品。但是这个世界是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威神的加持，阿弥陀佛无量劫修行功德的加持啊，何也方便土、动机土，嘛是发性土。发净土就是自性变现的，这里对无阿赖耶，阿赖耶是妄心，伊完全是真心变现，无妄心，妄心是生灭法，所以叫做世界动机土，嘛是啊不生不灭的呀。一切万法真正是无量修啊，啊，人往生去到那边呢，寿命无量，无生老啊病死，那个世界人是化生的啊，要咱去往生去是坐在莲花里面，但莲花就合起来了，
啊，佛陀即类莲花更迭七宝地内底。过一段时间，这个、时间长短不一定，花开了，花开了后，你完全变了，变性啊，发性心，发性土，跟佛的布心啊，完全同款。居住环境呢，也嘛甲佛同款属于法性土啊。法性土内面呢，就把花草永远常存，伊袂凋零啊，伊袂。油啊未落落来啊。所以叫做世界大地永远清气，无土粉的啊。花上开无看到花谢。所以看到发生的正能量，阿赖耶的能量是负能量，发生的能量叫做正能量，永远袂衰退啊，不生不灭啦，万古常新。所以叫做世界殊胜啊，往生唔免断血，买往生啊，咱都分咯。哪个一定爱断血，爱断烦恼，咱无分啊。为什么呢？咱家己衡量，家己反省，烦恼断未去啊。如想要断烦恼愈多，六根总是滴滴六尘的当中，无办法摆脱啦。你哪会当出离呢？啊，修行的功夫，正宗的方便法，就是全部拢归阿弥陀佛。咱啊，见色对色唔通分别，唔通执着。免那个对付念佛啦，把色相变作阿弥陀佛，你闻声，万唔通分别这个啊音声的美好美妙，或者是所音歹听拢唔通，对伊唔通啊起心动念，无分别执着。嘛，归到阿弥陀佛，色是阿弥陀佛，声是阿弥陀佛，香是阿弥陀佛，味啊是阿弥陀佛。包括家己的身心，外面整个宇宙，拢总拢嘛是阿弥陀佛啦。用你阿弥陀佛来对。安尼就对了，这是念佛法门无比殊胜的功德啊！
咱来从清楚、从明白，把这方法变作家己日常生活。我六军对六尘的境界啊，拢嘛是阿弥陀佛。我一定得先净土啊！员工老和尚用这方法帮助家己达到功夫成片，属于心不乱、理心不乱。啊，咱的问讲有多久时间呢？我相信应该是十几年，伊就完成了。我即句话讲，四十岁以前，伊就达到这个境界。为什么一念专注啊？老人也后面讲得真好，世间无难事，只怕心不专。伊家己的经验甲咱讲，伊的成就就是专注、专心。啊，咱一般人修学真困难。甚至一世人到死啊，心都拢无专注啊，拢是散乱的，这是非常的可惜。为了往生，死了后也得要去六道轮回，真可能也会来到临道来，来到临道有这个根，都得这个缘。错了又走，但是一定要知影，唔通甲心内妄想执念啊，分别执着啊放下，真恶去极乐世界。啊，这点未当唔知影。咱伫咧生活、工作、待人接物，来练这个功夫啊，练放下，看破放下，看破事实真相，明了咯，我才会放下。所以啊，念佛是因。生活是故啊，这都是正业三福。第三福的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。所讲的这个因果，不是别行因果。啊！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，这是因。往生极乐世界，见阿弥陀佛，在极乐世界成佛，这是故啊。这个后面有四句句提醒人，不参禅理，不研究，不解经咒，又何妨？真像烟路唔捌字，无读书，一生无读过一部经。无听过一摆讲演，伊啊都有经教心理啊，什么都唔知影。哎呦，何时安怎成婚呢？
这个人讲咯，会用你啊，惊净土法门会用你，不参禅理，不研究，不改经咒又何妨？只要信心完全一直个念落去，竹莲花开结了瓣，这就是讲正宗修行容易啊。这句阿弥陀佛会向念，三岁囡仔拢嘛会向念。安怎会往生呢？拢在信心完全，信心绝对无怀疑。完全呢，我只有一个愿望，我一生只有一个愿，这个愿就是求生极乐世界，愿见阿弥陀佛。除这个以外，我是无什么愿望。这句佛号一直给念下去，那哪些想给咱做出最好的榜样，咱都要相信啊！是珠莲花开结了帮啊，闲工哪些想真想往生极乐世界，蔓延放下，一滴二十岁就完成了。下去修行，叫好出来往生，二十几岁。条件都无足了，为什么无去呢？不是的意思啊，不是伊贪恋这个世界，世界这么艰苦，有什么人好贪恋呢？阿弥陀佛交代伊啊，这个世界有灾难啊，众生啊真艰苦啊，因为自世时间都要较长一点啊，帮助众生信佛念佛求生净土，给伊这任务啊，讲伊修甲真好，叫伊自世表法，伊接受了，伊会吃苦，伊会乞丐，任劳任怨啊，都比较极处咯。伊所受的这一切灾难，是大众生受的啊。菩萨大众生苦，拢表演在日常生活当中，修行。无处不是道场啊，无时不是道场，普度众生，凡是看到伊的人，意味啦向伊请教的人，拢总会得到啊。啊，欢喜甲人结缘。家己正做的面积啊，真大。
修行啊，真丰富啊，庙内底食袂完啊，这个小庙只有五个人，现在啊，四个人尔。伊也无提起卖钱，伊拢总做布施啊。周边的几个县市，为着来服侍这几个县市平民啊，真艰苦的人啊，伊家己的食物啊，送乎大家啊。接受伊供养恩惠的人。几千上万啊，这是给咱做模样做榜样啊。咱家己在这世间只要吃得饱穿得少，有一间厝啊，俩房俩户都有够了，剩下来来帮助苦难众生。这是修真正的福慧啊，在极乐世界，在一切诸佛的化土，将来啊，成佛了后方法利生的大自在啊，修行的秘诀就是福不离心，清不离口，清是念佛啊，清名，啊，不分昼夜。念忝就休困，休困好了，搁刷落去念。圣贤教育，在成佛法根本啊，都嘛是孝亲尊师。那咱呢？传统文化嘛是以这个做根基，所以中国传统文化甲大乘佛法是共一个根本的啊，就是孝养父母，这是根啊，尊师重道啊，这是本啊，孝敬这两字。好、哦、像烟火大家看，每年清明十月初一，等于故乡上坟祭祖，祭拜老师啊。上坟祭祖是孝亲，这拜老师是尊师，提倡孝道啊，提倡师道啊，甲大家做榜样啊。啊，咱起名，每当登基故乡旧梦。这摆中原也未当等于故乡上梦，咱伫香港啊办一个护国惜灾发挥制作，这摆有五千人。我只会当伫即地来参加，我真欢喜啊！
5000多人来自全国各地，还有世界各地，咱的华人。唔通未记哩祖宗之德啊！唔通未记哩老师啊！这一座大殿了后，三更，咱举办一个三时下殿超度法会，5000人参加。我也有去参加这个公演呢，也嘛是算讲这个活动里面的一部分。呀，表法啦，就是讲做好模样。员工做伙的榜样，咱来会记哩。上好，真正上好的，一切拢好，无一项唔好。看到什么拢嘛讲好，这个煞都是因家乡的话，因的方言，河南的方言。咱是讲什么？看到什么拢讲好，顺境好，逆境嘛好，善言好，恶言嘛好，无一项唔好。一切拢好啊！见啥拢讲好，见啥拢欢喜，欢喜充满，无烦恼。一切时一切处，不是那为宜。令顺众生，不是为宜，就是表法。行住坐卧，拢会守规矩，好啊！啊，伫中国，中国人讲你，你。最重要就是威仪，礼记来对，曲礼，把这个礼的精神啊，讲转了。曲礼法无不敬，严律师，安定俗，安民宅。是几句话，我不敬，就是老岁想的，看到什么拢好，看到什么拢欢喜啊，真难啊！礼记顶面讲的心靠义。无不敬是意业，心内底还存着孝敬这两字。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怎样通孝敬？孝敬是一体，一切法中自性生呀。自性是真心。诸性是理体，人生一切法，一切法跟家己关系是一体啊。
这太重要了。所以太多严律师，这是啊，心啊，对，那像家己啊，真正专心的思考一个严重的问题，态度真正严肃，讲话呢安定时柔和啊，言语不经常甲咱讲，不妄语，不两舌，不忌语，不恶口，都、就是啊安定时，也好过呢安民，人人做会到，家庭安和，社会安稳，天下太平。只要把这几字做到，刷落去过讲了四字，傲慢，傲不可长，欲不可长。志不可满，乐不可极，这四项完全都是违背恭敬心的啊！人心恭敬，自然就会谦虚；自然欲望就会放下啦。啊，清净心啊，相应啊，甲道德相应。啊，这个敬呢，好敬，这个啊，落实，这个啊，产生作用，这拢是传统文化内底精髓啊，咱都要对这地来学起，对家来落实。大生，咱对人对事的态度，这顶面讲啊真好啊，对人对事对物保持慈悲。慈是无乐。比是不可，这真正爱心啊！对人都爱有啊微笑。在佛门内面，以啊弥勒菩萨做代表，弥勒菩萨就是大乘佛法内底所表的微笑运动啊。你看，西道场啊，拢改摆伫天王殿。天王殿是大门啊，伫大门正中央，两边是金光护法四大天王，互人一个到寺庙头一个就看到伊，伊就对人笑，巴肚真大，是灵包容。无分别执着啊，真正是做到平等对待，和睦相处。弥勒就是最好的榜样，爱互人亲切和蔼，令人感觉温暖幸福。哎呀，和尚做到了，凡是看到的人，无一个无欢喜的，无一个未欢喜。啊，供养呢，特别是钱财供养，必定传播老爹所在的道场。
那什么结发炎呢、啊？我也发炎好啊，一生拢是发炎好，专家大师教我，对这条啊。肝结炎，所以疗法内底第一个补是，我去别人的寺庙讲经，人请我去，我伫个大殿顶面拜三拜，这三拜是结炎，第一拜，甲寺庙内面的方丈主持。结缘，第二拜是甲这个寺庙上主大众结缘，第三拜是甲这个寺庙所有的啊信徒结缘，对，恭敬叫人听，求佛菩萨加持啊。所有一切的供养一定是交给上主，我的交通费用啊，上主付我的啊，我的都是上主付我的，假的我就无爱咯。我有信徒啊，有信徒要皈依，我甲伊啊做。皈依，皈依前顶面是主持方丈的名，是伊的徒弟啊，唔是我的。寺庙为什么无欢迎人讲经呢？惊啊！我主一日来讲经啊，我的信徒拢走去皈依啊，互邀走去，所有供养拢互提走去啦。上界奇迹的都是这个。所以爱结发言心地大公无私，一律平等，对上主啊真正恭敬，唔是做表面的，对内心做出来。为什么佛教是讲一家，拢是释迦牟尼佛团呢？无论倒一个宗、倒一派，拢嘛是一家人，拢爱啊赞叹，未用你批评，未用你诽谤，诽谤你去甲看这个菩萨戒经，古佛啊拢嘛伫个阿鼻地噶，为什么破和合经？诽谤就是破和合经，我大家看到你这款呢？下拜啊，都唔敢来这个寺庙来咯。你寺庙来得不好，所以家和万事兴，道场好，道场会兴旺啊。为何都无人敢来咯？这个道理爱办啦。那咱佛门的道场爱好，也都要甲所有宗教好。啊！在咱的心目当中，决定是无错误。世界上所有宗教的创始人，拢是阿弥陀佛的化身啊！你会能接受未？你肯相信未？是真的，唔是假呀？阿弥陀佛，兴顺众生。你加以基督，伊就献基督心来教化你。你加以阿红，伊就献阿红心来教化你。拢总是一尊阿弥陀佛，
拢是假啊，是真的啊。所以咱看到无共宗教内底的神，迄什么阿弥陀佛啦、啊，我去伫遐拜三拜，我欢喜啊，大家拢欢喜，因为信徒看到咱拜的神，非常欢喜啊。啊，看到咱读的经，伊也嘛欢喜。世界爱和平啊，这陈文碧讲的啊，必须宗教爱是一家人。对于都会开始呢，对宗教开始啊。面有一句话，时时处处皆是修行念佛的道场。海贤老和尚无记经教，也无学记这仪规，参加法会，这法本伊拢袂晓呢。那伊要安怎呢？伊徛伫班内底，自始至终念阿弥陀佛。无错啊！一处无妨碍，这句阿弥陀佛妙传咯。啊，咱搁想，严重的道场。那么有记华严，无有记法华，无有记法相，啊，无有记三论，密宗道场无有记经咒，啊，甲因做伙，因拜。咱第一拜，因唱诵咱念阿弥陀佛，对啊，完全正确呀。咱念阿弥陀佛，这个道场这段佛书有阿弥陀佛48愿的威神加持。对其他宗教嘛是安尼呀，咱参加伊活动，我会记得2000年，我伫新加坡参加天主教的弥撒，是圣诞弥撒、平安夜。啊，神父甲阮啊，拢是好朋友啊。我参加的时阵，阮50个出家人，青袍大衣，进入教堂参加啊弥撒祈祷，非常庄严。啊，咱佛门咧做法会。因新妇嘛来参加，新加坡的10个宗教，真正亲像一家人共款的，互相尊重，互相关怀，互相照顾，互助合作。啊，个互相学习，咱啊学习因的经典，伊嘛学习佛经啊，一直到现在，
感觉真好，宗教甲宗教无纠纷啦。当地政府欢喜呀，宗教未冲突啦，未纠纷啦。下面那些想甲咱都是忍力，一定都要有忍力，忍忍心就安咯。为什么心未安，未当忍吗？无论大小代志，咱细心去甲观察，忍是啊非常的重要，不可有忍。情关家啊，大心都要有，无人无情，无事无求。咱这一生在这世间，对自家真平安。别人要滴，我无爱。别人求的，我无咧求，无求名闻利用，无贪七情五欲，咱的生活上真简单，只要食会饱，穿会少。有一间厝啊，了风撇雨有够咯，小道场好啊，平安啊，海鲜好像道场，咱伫画面顶头有看到，确实是报告所讲的，破过小兄厝啊。把人真正无爱啊，三人人都无爱，偏偏无人去拜佛烧香，所以啊，无香火啊，也就是讲无收入，生活拢靠家己正做啊。真正知影讲正做行家。就是海贤老的心，有体力，佮真爱啊劳作，开垦一片了后，还佮有兴趣要佮开垦第二片，已经开垦十四片的红山，总面积100多亩。咱中国古人常讲的“五口之家有五亩地”，伊就过去啊。啊，五亩地修行，除了家己需要的这个粮食啦、以外啦，啊，伊就会当自己卖钱啊。都会当过咯，一年平平安安的度过。老和尚种作100多亩地，伊的产量一定真悬咯，品质一定真好。伊啊，无提起卖，除了家己需要的。以外呢，拢提起救济贫苦，所以啊，迄个所在人拢甲称作菩萨。有可能去找伊啊，有病痛嘛会去找伊，
一个医病，无个医，伊啊去找药草，伊啊袂认得药草，随便买一挂，伊就有效果啊。对，家病医还好，这真正是不可思议的代志啊！无烦恼，念食心安，践行佛道教诲。佛道教诲啊，一定要认真学习，爱落实伫个生活，落实伫个工作，落实伫个处事待人接物啦。下面一人一生老实念佛，一生维持六字洪名，行诸坐卧为丢失。九十二年无用医啊，已经养成念佛的习惯了，心内无杂念。伊一生看到阿弥陀佛，我估计十拜以上，我比什么呢？比咱初祖慧远大师传记内面写到的圆光大师一生。看到阿弥陀佛四拜，看到极乐世界，圆光长寿啊，活到一百十二岁啊，跟阿弥陀佛十拜见面，无罪啊。实际上念到你一心不乱，你随时想或者随时现前，会甲佛啊感应度高。你这时这处想佛或者现前，想菩萨菩萨现前，一切化众心相生啊，这是真的啊，不是假啊。啊！伊好人个啊，是慈悲，是博爱啊，奉献乎一切众生，奉献乎自身圆满佛教的事业，这是咱应该都爱学个。哎呀，记在心内，甲咱讲，增长咱的信心、愿心。这句话就是：世上无难事，只怕啊心不专。啊，专就是专一，就是一门深入。等时分修，头数千遍，句句自见。那今仔日，咱们恢复传统文化，一定都要用老方法的，老的理念，老的理念，都是一门啊，深入。当时分修，老的办法都是读书千遍，句句自见。因为现在无老师了啊，祖先留落来奠基啊，低的
第四科专书，四科专书这几年应该几落摆，国内个台湾为失传咯，那你当放心嘛。但是伊啊是汉字文言文写的，现在汉字文言文的老师无了。他们安怎学的？该在啊老祖宗学习的理念方法留落来了。咱知影，一门深入，当时分修，所以咱想象当中培养汉学的老师。哎，会记得一句话，十年专攻一门啊，对对落手，对头上落手，不是啊，对讲解啊，因为无人讲解咯，爱头上，安怎读，爱读一千遍。他两千遍，他三千遍，他教非常的熟，都会悟出啊！教悟出，贡献出来啦！啊，咱大家来分享啊，用这个方法，每一个人一礼拜两小时。作为学习的心得报告，咱大家来分享。十年了后，修行的期限十年，十年，逐天读书，逐天有悟处，啊，再过用这个悟处，甲个人的住所来对照，咱。所悟的跟伊所讲的有共款无？哪款共款？就是印证，咱的悟无错啊！啊，开悟啊，就是啊，读书千遍，字字自见。你啊，专学一行，一行若通，逐行拢会通。为什么开悟了？一切法不离自性，只要见性，自然通达一切法。这个办法好妙啊！咱如果十年、三年、五年都成就，小悟、大悟、天悟，咱用这个方法做榜样，和社会大众看，真正开悟了。你来问，你提出问题，我都会当解答。那、啊、这个问题就会当解决咯。智慧开咯，那咪找一学校。上荷兰最贵学位，汉拉博士学位啊！考试的时阵会当用这個方式，比如讲今仔考论语，几十个老师伫论语内底提出问题，我来答复。答的时阵你听到，你看到你满意无？你若是满意啊，真欢喜啊，就是通过咯。这个学位就提到了。啊，这种学位不是讲轻易会当去提到的。啊，一般啊，这个英语博士的学位，
我知影讲，回教大学真严格，对，八十位教授统计啊，因签名统计，也对，十一。最高的大德，伊个阿宏大德，系十个人同意，不容易啊！这承认啊，所以比读书参加考试，提这学位搁较困难啊。啊，咱将来都会用这种方法取得学位，取得学位了后，你就资格在大学内面去教中文啦。将来中文是世界上最重要的语文啦。这啊，拢是邓文斌甲啰嗦。因提倡的啊，那讲你有物件，真实地会经验，哎，传予千年万世以后的子孙，你就要用文言文写。啊，全世界这种拼音文字做袂到，拼音文字200年了后，啊，就看无咯，言语袂了解咯，文字也看无咯。一定都爱文言文啊，啊，所以心那些专一，真正天下无难事。啊，今天时间到，咱就学习到这地。下晡还过2点钟，对当啊，讲完了。